个礼拜三辉达财报出来之前，我告诉你指数会先跌破季线再反弹，今天完全验证。那么弹回季线之上的台股，有另外一件事情反而是更重要的哦，到底是什么事情呢？以及台积电，我说过季线有守，果然今天台积电守住了季线，但是昨天我是不是告诉你鸿海不能加码？果然鸿海今天又继续往下跌，但手上有鸿海的究竟要怎么解套是有方法的哦。以及记忆体，我昨天有讲过，压力沉重。果然，今天记忆体纷纷涨停之后打开，开高走低，轮到了 PCB。但是 PCB 我们昨天预告的台光电跟台燿今天都大涨，反而金居是在下跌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答案都在今天的节目当中，马上收看。标股秘籍，点我跟上，掌握第一手标股资讯，还有不定期的惊喜好礼分享，让惠珊老师的独家操盘心法助你一臂之力，立刻行动，加入惠珊老师粉丝团 ，QR 扣码扫进去，或输入小老鼠588 VIP。五福临门，财富登门，我是全投顾最照顾你的杨惠珊，惠珊老师。亲爱的，在进行接下来的节目之前，要请你先做一件事情哦，那就是赶快加入我们的 LINE 粉丝团，来 QR 扣码扫进去，或者是直接到我们账号小老鼠588 VIP。你会说，老师，我干嘛加入你的 LINE 粉丝团呢？很简单，因为我们的粉丝团给你4大项目，一早的时候从美股推台股，并且告诉你重点股以及焦点股。好，来，那这到底对你有多重要呢？老师，我听完之后我还是没有概念啊。那我们就举实际的例子来。昨天美股是不是反弹？那你一早起来你看到的就是美股反弹嘛，这个叫做资讯，对不对？你需要的是什么呢？你需要的是透过这个资讯，你能够去分析，然后得到结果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那么我们今天一早有没有给你资讯？有，好，这是早报，今天11月25号的早报，然后我们有进行分析，惠珊老师 and 有给你结果。我告诉你，今天的指数压力叫做27100，好不好？所以亲爱的，来，请你跟我看一下，今天加权指数最高点是多少？27118。哎呦，再来对一下，我今天一早跟你讲什么？27100哦。然后今天最高点是27118，收26912。所以换句话讲，当你有看惠珊老师的早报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今天的指数要冲到27100。好，然后冲到那附近的时候，就会开始怎样？就会开始腿软了，哈哈。有没有冲到27100？有，然后就开始下滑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可以直接得到一个结论了，不用等到收完盘。是不是，亲爱的？如果我今天收完盘，我再跟你讲前因后果，这叫做半吊子。但是在收盘之前，应该是讲开盘之前，我就直接告诉你今天1点半收盘的结果，这个叫做什么？这个就叫做专业，好不好？那你认为惠珊老师我们的粉丝团能不能够帮到你？如果到这里你还是觉得老师，我觉得还好啦，啊，那个瞎猫碰到死耗子，运气啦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再来看台积电啊，今天一早你看到美股涨，你的直觉反应是这些股票应该都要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台积电我说怎样？我们在昨天的时候就已经讲台积电要怎样？要守住季线。好，那台积电有没有守住季线？有。我们昨天的早报其实就已经告诉你，台积电不会跌破季线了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那第二个是什么呢？第二个是今天一早的时候。我告诉你什么？昨天鸿海是不是继续跌？我昨天是不是在节目跟你讲说这里不要加码？为什么？因为还没有看到止跌讯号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那么你一早起来看到美股大涨，你一定会说：哈，惠珊老师
都是你害的。你昨天说不能够加码，结果今天台股要大涨了，鸿海一定要大涨，对不对？来，但是我今天告诉你什么？我今天告诉你，它是拼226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它是拼226。请问你今天的鸿海最高是不是226？对，但可以加码吗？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昨天已经有讲过了，它还没有止稳。对不对？它还没有止稳哦。好，所以即便你今天看到它拼到226，你还是不要加码，等到我们说确定止稳了再加码。那很多人说，老师，他手上有鸿海，可是鸿海这样子下来，可能那时候没有听老师的话，去买在260。好，我说这边可以买啦。但是它确实下来了，可是你买在这边，其实跌下来也还好哈，那个幅度只有一点点。那可是万一你是买在这边的，心情就很紧张，老师怎么办呢？那它跌下来了，我要等它反弹到265块钱才要解套吗？今天都已经来到219了，亲爱的，很简单，你要怎么解套鸿海呢？等它压低下来止稳的时候，请你再加码，对。这个不是摊平哦，因为如果一档股票它是有趋势的下来，你反而是应该要买，因为它的价位变得便宜了。但是如果它没有趋势，你不能这样子做哦，好不好？我一定要跟你讲得很清楚哦，因为很多人只听到自己想听的，然后就把它以一概全哦。我只有说针对这种有趋势的股票，你可以这样子做。比如我讲最简单的，台积电跌下来，你是要停损还是要加码？你一定是要加码，你怎么可能会去停损呢？对不对？好，那鸿海也是一样的道理，好不好？可是不是所有股票都这样，比如面板跌下来，要不要加码？当然不能加码啦，哈。好，来，所以鸿海你要怎么解套？跌下来的时候就加码，但止稳不是随时都可以加码的，好不好？我昨天已经告诉你不要加，先不要加，等它止稳。那什么时候止稳？我一样会在粉丝团跟你讲。好，那广达的部分来讲，因为你永远要记得广达、鸿海、伟创，他们就是三兄弟啦。有的先涨，有的后面涨，但是逻辑上程度都会差不多。那所以之前鸿海最先涨，对不对？然后广达跌最多，因为它的第三季的财报出来最差。但是你会发现，现在结果变成鸿海在跌，广达在涨，很正常，因为它之前没有涨，现在要进行补涨。那如果你去买广达，你就说老师，它跌下来这边是不是支撑成型？确实以目前看起来支撑是成型了。那如果你现在进场去买，好，你现在进场去买，往上你会碰到什么？季线跟月线，因为季线跟月线已经很近了，有没有？好，已经都是很近了，大概在285、282到285，所以你往上碰到月线跟季线，它整理完之后。你当然不能看月线跟季线，因为太短了嘛。你这边这样子赚不到什么钱，你一定是看前波的高点，这边大概290。那你如果这边买到这边290，大概赚5%，划算吗？好像不太划算哈。所以你要让它更往前面走，找到前面的压力，大概在这边，大概就是300块钱附近。你在这边买，然后到这边300块钱附近，你就可以赚9%哈。所以如果你啦。是有在这边买广达的，你就以这2个为目标价。那万一上攻出问题掉下来，其实你顶多就是没赚钱，好不好？其实做股票就是这个样子啊，没有什么绝对，但是你一定要先想好策略。慧珊老师，我们都已经先教给你教好了。好，这是第2个重点股，我们都有跟你做分析。第3个很重要的焦点股，对不对？你知道今天早上慧珊老师给你，我们只有给4档，我们没有给很多哦哈，我们没有给很多，我们只有给4档。这4档是什么呢？我看到我认为会出现止稳讯号向上的股票，这4档：3105的稳懋、6274的台燿、8996的高力，以及2449的金源店。这是早上8点半的时候，我传给你的4档股票，对不对？好，请问你这4档如何呢？亲爱的，我们检验一下嘛。来，3105稳懋，不好意思，攻上了涨停板。哦，老师就 combo 你套炸搞要供对吧？哈，早上9点开盘之前讲的。然后6274台燿今天涨了6%，哦，也很强哦。然后都卡 combo 一下，我们是不是讲另外一档股票？
哪一档？8996的高利，今天一样怎样？今天一样攻涨停。所以换句话讲，我今天一早就只给你4档股票，文茂涨停，台药6%，高利涨停，金源店今天比较荡一点，其实它今天本来有往上拉，结果掉下来，收在平盘附近。好来，但是4档里面已经中了3档，几率高达75%了，好不好？那未来更多的资讯我们都会在粉丝团分享，所以记得一定要加入 QR code 码扫进去，或者是直接打我们账号小老鼠588 VIP。好来，那么回来我们要看一下，就是指数的部分现在到底怎么样了呢？MSCI 昨天调整权重，就是昨天尾盘就一个飙下来，对不对？然后昨天有成交量创下了4年以来的最高，然后再来是借券卖出的余额也创高。那我们知道借券卖出都是法人大户在做的事情，好，那就有人说老师，法人大户都在看空好，应该是这样子讲啦。你看外资的部分，其实它在昨天的这个期货它是增加的，它空单是回补的哦。好，那所以换句话讲，它的期货的动作跟这个借券的动作是不太一样，借券是增加，然后期货空单是减少，所以我们可以合理的逻辑去判断，就是说它应该是做一个避险的动作。是做一个避险的动作，有时候不要只看标题，你要去了解一下实际的内容是如何，懂吗？那这整个指数，我们第一个可以确定的是，指数现在目前又重新站稳在季线之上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有一点我觉得比较可惜的，今天加权指数是开26995，然后最后是收26912，好，所以以 K 线的形态来讲，今天的指数是收黑 K。但是还好不是一个长黑 K， 是一个小小的接近快10字的黑 K， 因为开26995收26912嘛，其实大概这个幅度来讲的话，大概就是80点左右，好，80点左右，开高走低，然后量呢4756亿，你知道昨天的量是7000多亿，然后今天的量不够，往上又没有一个红 K， 所以表示市场的信心还是不是很够所以未来真的要上攻的话，我觉得会比较吃力一点，不过好处是，因为美国现在就业市场比较软的所以呢，他们的降息几率下个月降息几率已经来到了81%。可是你看指数是这样子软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已经有讲过，投信要做账，他有没有做账？老师没有啊，他哪有做账？他在卖呀。那你只看到 A 呀，你有没有看到 B 呀？你看到正面，你有没有看到反面？来，亲爱的 ，OTC 投信是持续的都在买所以你认为他做账，他要做哪里？其实这个逻辑也很简单，因为很多大股票之前都涨多了，然后外资我说过了，新台币在贬值，外资卖股票的话，他一定是卖大股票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他干嘛要去接外资的刀子呢？那他就一定去找没有被外资蹂躏过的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你就看投信最近就其实一直的在买 OTC 嘛，那 OTC。有一个好处就是之前没有涨，那现在碰到年线，你看上次是碰季线，它是碰年线的耶，它碰到年线之后开始反弹，有没有？开始反弹了。好，那所以投信呢最近就一直的在买什么？在买 OTC。那你可以有不一样的天空啊，对不对？你就会有很多的机会嘛。所以亲爱的，来，永远要怀抱希望，好不好？不要呢，指数一震荡就觉得自己没机会，然后指数创高你又觉得没机会，涨上去你说来不及，跌下来你说好危险，那你到底要怎么样啊？是不是？两个人说个性太好啊，太羞能架，个性比较强硬一点，不够体贴。有些男生就觉得真的好难处理，对不对？到底是要体贴呢，还是要闷一点好的所以说很多事情的解读是看个人啦，但是慧珊老师我是告诉你说，你在这里 AI 只要不是泡沫，就还是有机会，好不好？来，所以来我们要怎样？我们要怀抱希望，才能够心想事成啊，是不是？那我们要怀抱什么希望呢？股神巴菲特说：“别人恐惧时，我贪婪啊。”好，来，你要贪婪啊，好不好？但是要贪婪什么？要贪婪别人害怕的，
懂吗？好，来，你要贪婪什么？你要贪婪就是好的股票，然后好的价位，就是我们说的2阶段操作。你先选定好股票，那这些股票是需要什么呢？需要有趋势的股票。好，这些有趋势的股票压回来之后，一旦止稳，你去低阶涨上去，你就有咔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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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有肉可以吃，对不对？好，我讲2408的南亚科，你如果买在170块钱，你会不会怕？会哦。今天的南亚科涨停之后打到什么？打到平盘哦。所以你今天涨停去买的话，你今天就是现亏10%哦，好不好？来，2408南亚科，是不是？它今天收了这样的一个黑 K 哦，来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它本来是涨停哦，然后怎样？打到平盘哦。好，所以我跟你讲说，不要自己去乱接股票哦，是不是？好，来，我们昨天11月24号怎么跟你讲南亚科的？好，慧珊老师，我是不是跟你讲说，它当天的量太小，有没有？昨天的南亚科量太小，而且又没有怎样，又没有长红 K， 好，所以它前面又有这一天有没有这一根大黑 K 又带量，所以还没有出现止稳讯号哦。所以你今天一早看到它开高，要不要去追？不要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不要去追啊！它今天本来是差一档就涨停了哦。那你如果今天一开去追，你就完忧了，对不对？啊，还好慧珊老师，我昨天提醒你，它还没有止稳的讯号，所以你今天不会去追。所以我们的节目真的一定要认真看，好不好？我昨天已经告诉你了，它还没有止稳，你不要去追哦，好不好？那华邦电一样啊，往上2根长黑 K 要过。那如果你想要抢短，因为真的很多人说，老师我就是很喜欢记忆体。我昨天是不是节目跟你讲，往上这2根长黑 K 过不了，你就要先出。好，那华邦电今天的形态稍微好一点点。好，那你如果是在今天去介入的话，你就先以什么？先以这一天11月20号这一根的长黑 K 它带量，对不对？它的高点是63块钱为目标价。也就是说，你今天买进去之后，往上它如果碰到63块钱整理上不去的时候，你就要先出一趟。但是这个空间真的很小了。好，我说整个记忆体最美中不足的是，他们跌下来的幅度真的不够大，好，不够大。来，8299的群联也是一样，今天很多的记忆体哦，几乎是全面性的怎样开高走低哦。好，有没有？它本来是涨停哦，然后打到变成涨4%，所以今天是跌了6%哦。好，今天是跌了6%哦。那整个记忆体来讲，现在目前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有人问我说：“老师 ，SanDisk 大涨啊，那记忆体为什么开高走低呢？”因为 SanDisk 大涨不是因为它的报价很好或怎样，是因为它被纳入了标普500的成分股嘛，所以它的涨幅原因又不是因为记忆体的报价，是不是？好，来，整个记忆体目前最大的问题，我认为就是投信在买。在卖，有人在卖啊！你看群联是不是投信卖，对不对？华邦电你看啊，也是啊，投信卖个不停啊，但它还是很强啦，投信卖它还是这个样子，已经算很强了啊，是不是？我们之前讲过了。那南亚科还好，投信比较没有，可是外资在卖，所以整个记忆体的问题，我觉得还是在于我跟你讲的筹码啦，筹码真的太乱了哈，所以说。它的起伏也会很大，那你自己操作上来讲，你自己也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好，那我有跟你讲，我不是说它不会涨啊，我认为它还是会涨，只是说你在这个阶段要去做它的时候，你的操作技巧就要比较强一点，还有你的这个进出的动作要快一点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那么被动元件的部分，国巨还是在持续整理，我们就等它长大哈。好，来。那么今天的这一则新闻，宏净是什么？宏净是新贵的股王，股价非常的贵。好，宏净的这个股价呢，它在24号平均价钱是2590块，新贵哦。好，新贵哦。然后呢，因为它要怎样？它要27号转上市，所以大家要去抽签。好，那我不是要跟你讨论宏净啦，我是要跟你讲的，就是说宏净。
因为它锁住了3000亿的资金在里面，大家要去把钱存进去，要等抽它的签。那一旦它到时候抽签完了之后，这个钱就会流出来。那你觉得钱会往哪里走？你觉得这些钱会往就是这些所谓的已经涨很多的股票吗？我认为不会，好，它就会转往就是说，可能强势股有压回来整理的，好不好？它会转往什么有趋势的股票，但是就是像我讲的，它不会是去追高啦，一定是等它压回来整理，再进行另外一段，好，资金就会往这边来去流，对不对？好来。那我在今天早报的时候跟你讲过 PCB 的趋势没有改变嘛，对不对？好来，亲爱的，8021的尖点今天怎样？攻涨停。我是不是有跟你讲？我之前是不是有跟你讲140的尖点不要买，但是压到120块钱以下你可以考虑。请问你尖点这一波最低是多少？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应该是119。来，看一下。8021的尖点，好，我们那之前都已经跟你讲过了啊，是不是，亲爱的？好，所以慧珊老师的话要仔细听啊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一波最低点这边是多少？这边是多少？哦，有来到116.5然后最后收119，对不对？我是不是在这里的时候跟你讲140不要追，你等到120以下，对不对？哈，那你在这边120以下你都可以随便买啊，你买在119，今天涨停139，你一张。119买的12万不到嘛，对不对？那你今天139，你看就直接已经赚了多少钱了？直接已经赚20块，就赚了2万块了。才多少钱？才11万而已啊，就直接赚了2万块，短短的几天的时间，好不好？好来，台光电今天一样攻涨停，那精成科也涨停但是大家会觉得很奇怪，老师，大家最喜欢的金居怎么反而跌了呢？是不是好多人喜欢金居结果金居今天居然居，为什么呢？可是不是 PCB 不好啊，精成科涨停台光电涨停尖点涨停为什么？如果你有看我节目，你就知道为什么啦，亲爱的，我昨天呢，我昨天11月24号，我是不是跟你讲，我说过它往上的压力太重了，还要整理啊？我是不是昨天就跟你讲了？有没有？那今天开高要追吗？不要追嘛！今天一开是开多少？243块钱，241块啊，对不对？最后收229，为什么？因为在这边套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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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等你怎样？今天上去的时候要买，他就要卖给你啦。他会说好在，我终于解套了，对不对？你在这边买，如果这边经过这几次。都上不去，又一直被套住。你看到这边第4次，你想不想卖啊？好，我已经跟你讲得很清楚了，亲爱的，这就是专业，好不好？半吊子是今天看到金居掉下来，跟你讲说跟你解释呢没有用了啦。那昨天就跟你讲啦，是不是？好来，我昨天还有跟你讲什么？我昨天跟你讲说，很多人问说，老师茂联，今天出黑 K， 好像这个月线会守住是不是在这边买？除非我告诉你什么，除非压回够多，你再考虑嘛，对不对？请问你茂联今天怎样？今天就一根直接下来给你是不是？那昨天茂联是收在大概1550嘛，对不对？我说这个太贵了，你压回来啊。今天最低是1430，你不一定会买在最低点啦，因为最低点就是那一刹那间的事情。可是你看到低点拉上来，又重新站回月线的时候，你可不可以买啊？月线大概就是在1500块钱，1450这边啊，有没有？再下去上来的时候，你在这边1450的时候，你可不可以接啊？可以啊，你可以接啊，对不对？你看你昨天如果去买1550，今天1450，就差了多少？差了100块，一天就差10万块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买点很重要。但是我不是告诉你说这边可以买，我只是告诉你说，有时候当股票还没有到适当的价位的时候，你不要冲动的进去。那这一点慧珊老师我们都有提醒你，但是当然不是每一次都是100%完全是对的。像我讲2383台光电，我说压回，但是还没止稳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昨天的台光电，你看它最高多少？1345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
你看它今天怎样？今天直接跳涨停哦。好，今天直接跳涨停。来，那么止稳要什么样止稳？我说过，起码要站上什么？要站上什么？要站上月线嘛。月线是1362啊。那它昨天最高点1345，没有到月线嘛。好，但是如果你是够积极的呢，今天直接看到跳上去，月线已经过了。好，如果你速度够快，反应够快的话呢，今天直接上月线，因为我昨天有讲过，再来看一次，月线是1362，我说要过月线才算止稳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你今天看一开直接是1380，直接已经上月线了，你赶快进去抢的话，今天涨停这个1450，好，来，那1450要过前高，冲不过就要出。懂我的意思吗？如果啦，你今天进去抢的话啦，好，开盘进去抢，然后今天收1450，你大概是赚5%嘛？那你接下来要怎么做呢？你接下来要看冲什么？冲过这个前高，这个前高是1525，但你不要抓1525，你大概就是抓1500块钱左右。好，那冲不过前的时候你就要出，但它如果有冲过，你就要去设停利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亲爱的，做股票其实就是这样子。你只要抓到趋势的股票，然后你怎样呢？你能够设定好你的操作策略，你就会发现其实股票真的没有你想的那么的困难。这也是我们2阶段操作要做的事情。我们先选定好股票，然后怎样？然后再什么？再从技术面来去寻找好的点位。来，昨天我是不是花了很长的时间跟你讲酷狗？好，酷狗不会 PK 掉辉达。但是江山代有才人出，市场总是想要新的题材，对不对？仁勋呢，在这个辉达的会议上的语音那个录音外流，对不对？仁勋觉得市场对他很不公平。辉达缴出了这么好的财报，你还要说它是泡沫？好，那为什么？因为其实辉达真的占据市场的焦点太久了，那大家就会想要一个新的什么新的英雄出现，然后酷狗就开始横空怎样一刀画下怎样画下一个新的里程碑。好，酷狗它自己研发的晶片上市嘛，我说过不会对于辉达造成太大的影响啦。好来，但是呢，它相关的股票现在就在浪头上嘛，对不对？你看创意昨天涨停，今天再攻涨停。我是不是讲过酷狗最强的2档标股？第一档就是3443的创意，慧霞老师带你找到，对不对？你看今天又攻涨停了哦。那我们创意其实就是很简单，就是很单纯，从头到尾你只要跟我买2次哈。第一次我们已经获利入袋了哈，1520，然后呢，在接近2000块钱的时候，我们把它给卖掉了，因为逻辑上2000块一定是有压力。所以我们当时买1520的目标就是2000块，就是要出，好，就是目标到了我们就出了。但是1420那一笔单子，我就是要放着让它继续长大。那它果然冲过了2000，你看2000块是不是整理了好长一阵？好，2000块冲过之后呢，就继续向上，对不对？那你只要跟着我买2次，买2张就好。1520、1420，300万不到，你就可以怎样？大赚112万，懂吗，亲爱的？你只要节奏对了，钱就来了。好，创意无限，创意股价不停的向上喷发。那除了酷狗之外，好，也传出他拿下 Tesla 的自驾晶片大单。现在市场都在传啦，但是我认为是有机会的哈。明年，因为你知道明年这个3奈米要大量的产品要大量的出来了哈，那云端的系统厂呢，他们用3奈米来去做 CPU 跟 AI 加速器，好，那这些东西也会快速的出来，是谁？就是 Rubin 嘛，辉达的 Rubin 啊，是不是哈？所以它的营运前景很透明。昨天涨停，今天再攻一根涨停板，亲爱的，你就是跟着我2阶段操作，这边买，这边卖，这边买。留着到这边好不好？就是这么简单。好，我们不止买好，还买满。这一次大赚75万，加上上一次入袋的37万，一档创意买个2张，你就可以大赚112万。所以100万获利有没有做到？我们
做到了，是不是超级开心？哎，讲到这个，我们又要来了哦，来，高价女王，对不对？亲爱的，你要做高价股，要来找惠珊老师哦。你看我们高价股做的超级漂亮的，你看对不对？你看一档创意买个2张就赚了112万了哦。那么另外，昨天涨停的光盛，今天虽然没有涨停，但是怎样，也是继续大涨，对不对？你看第1名、第2名，通通我帮你打包了哦。好，来，你看光盛继续大涨哦。今天涨了多少？今天涨了多少？涨了快要7%哎。好，今天涨了80块钱哦，是不是？所以你有一张光盛，今天又是赚8万块了。好，那当然你多一点就赚多一点了哈。好，来，我们第一次这边18%，第二次15%，第三次更多42%。所以我一直跟你讲哦，你不要怕没有机会，老师没有机会，他压回来不就是你的机会吗？你这边赚15%，这边赚18%，这边赚15%。你这边两边都没赚到，这边一次加倍奉还给你，对不对？你第一次赚18%，这边赚42%，哎，你这边乘以2都还没有到42%，哎，对不对？那你3次都跟上，当然更好了，就是大赚75%。好，来，它的马来西亚资料中心呢，在上一季已经出货了。那我们知道美国很重要，可是亚洲也很重要啊。好，那所以包含亚洲的地方，它也有取得更多的标案，股价超车智邦。讲到智邦啊，你如果有印象的话，我们在之前我曾经有跟你讲过，就是法人看报告，因为法人那时候报告出了智邦，对不对？那我那时候怎么跟你讲智邦的？我认为智邦真的是一档好股票，好，可是智邦啊，我那时候有讲过，因为它的这个走势有没有这边套太多了，好，所以我认为它要上去这边会很辛苦，有没有？我那时候有跟你讲过吧，哈，好来。所以你看，对比智邦跟光盛来讲，你看光盛的股价就是很干脆的直接冲出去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没什么压力啊，好，它的整理区不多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我们3次操作大赚75%，超级惊人！亲爱的，这告诉你什么？用一档好股票，你可以累积大获利，你不用死守四行仓库，老师我要不要买在这边？然后经历它下跌，紧张的要死，不用，你就是赚这一段、这一段、这一段，赚这3段最好赚的都把它赚走就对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那我们昨天是不是讲过光盛上来是不是会带动相关的这个 CPU 的概念股？我昨天是不是跟你说波若威有没有？我说过在这边整理，这边是不是形成了支撑，对不对？然后今天就继续就往上跳空向上了。好，就跳空向上了。来，它最高点258哦，那其实已经很快要接近这边的高点259了哈，好不好？来，波若威是辉达点名的 CPU 成员之外，也是 Google 跟亚马逊的光通讯模组厂。我们2阶段操作，我们提前已经在这边先卡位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所以现在获利当中，好不好？来，那但是哦，这边都有压力，所以你会看到波若威今天也有点压力，怎么操作呢？你记得我讲的4不过3，对不对？所以我那时候就认为它第3次应该是要冲过去了。好，第3次应该是要冲过去。那接下来它冲过去之后，我们就会开始设停利。好，那如果老师万一这一次3过家门而不入，好，很不入啊，3过家门也不入啊。好，那心情就很不入。万一压回来呢？压回来没关系嘛，就是如果压回来到我们成本算了，我就先出掉了哈，就再等下一次。其实有时候股票是真的就是这个样子啦哈。你看有谁像惠珊老师这么可爱？我说过我最照顾你啦，我们讲话多诚信啊，我也不会告诉你说啊，它一定会直接喷出去，但是几率是蛮大的啦。好，那我们要在它喷出去之前，我们先做动作嘛。其实你很害怕，就是说啊，我在这边买会不会？风险很大，你不可能永远股票没有风险，那是骗人的，我也不想骗你哦。但是你可以设法把风险降低啦。你看，像我们在这边低档的时候整理的时候去买，总比你去追高来的好哈。那所以一过的话，你就赚钱了。那万一真的过不了，你顶多也没什么赚，你就出掉，你也没什么损失啊，就是做了一个白工而已啊哈。那华星光，我昨天说压回来有手，有没有？那华星光今天也有向上，不过它要遇到这边小小的压力，还好这边压力没有很多啦哈，所以我认为可以直接先看这边了，好不好？来，
你看它其实整个长期的线型来看的话，趋势还是多头的一个走势。好，只是说比较磨人，因为CPU 最近资金没有到位，但是 maybe 透过这个波若威的上涨哈，透过 CPU 光盛的上涨，会带动其他的股票陆陆续续的跟上。亲爱的，你只要记得一件事，只要你的老师是有实力的，你就能够长长久久的赚钱，好不好？你就不用担心赚不到钱。来，就好像我们的光盛，对不对？运用3次操作，硬是要大赚7成5，就好像什么我们的创意呀，2次操作买个2张就可以大赚112万。所以，亲爱的，一定要正向哦！这些股票都是重复操作的哦。好，你要正向跟积极，好事就会发生，好不好？惠珊老师都在你身边。好，那要跟上接下来新的标的的，来粉丝团报名 ，QR code 码扫进去，或者是直接到我们账号小老鼠588 VIP。为什么要跟着惠珊老师呢？我们再来复习一次，因为惠珊老师，我们不带你做散户的事哦，我们带你用法人的操作模式，2阶段操作，来先选股，再等价，带你提前卡位就能赚，等你来加油，也祝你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再会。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